那个蒙面五百叫我来这边钓钓啊，因为他说上次有大雾他拉不起，叫我来试试看吧，好吧，那我就来试试看啦。OK， 很多信号哦。很粗嘞，阿老应该很爱吧。哦，这有什么？小只的，
看起来。白条，一点是垃圾鱼啊。皮包锁大只了，哎呦！这皮包锁超大只的，这么大，我正吃哎！哦，正吃有没有？老鼠大只，有一中一尾，哇，很粗哎，好啦，大家好。不过据这个刚刚调查的结果，
上次蒙面五百钓到的应该不是我今天钓到的，今天钓到无锅鱼嘛，跟那个垃圾鱼，这两种鱼而已。好啦，下次有机会再来调查看看吧。今天就是它在抽水，所以水位在变的，所以鱼况不稳定，还是会咬的啦。OK， 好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会面是乌溪，现在没有路下去了，没办法下去。好吧，只能从另外一边再过来了。是五百啊，在这里。应该也有。